打呼噜会引发死亡吗？会。打呼噜是因为我们的气道通气不畅，那就导致进入我们体内的氧气变少，可能引发这个心脏和脑血管的意外，直接导致严重的后果。一般的人在家里的判断，打呼噜声音是不是很大？大就说明我们的气道的阻塞的严重度很高。第二个，打呼噜是不是打一打停一停？停下来就说明那段时间它缺氧，如果缺氧时间太长，它会容易缺。那我们建议睡觉的应该是右侧卧位，因为右侧呢我们的脏器器官最少，左侧我们有心脏，趴着睡觉气道被压迫，平躺睡觉我们的咽喉肌会塌陷，右侧卧位打呼噜的概率可能就减小。